吃苦，陪你行入这条路。人生的旅途有甜也有苦，有情免惊缘分薄。我甘愿为你来吃苦，虽然看无咱前途。坎坷的情路，沉重的脚步，害阮不知要如何。心愈来愈寒，阮的梦你若知影，也袂放阮伤拖磨。天地遐尼大，痴心做苦伴，只要你做伴。阮已经对倒你的梦，希望你会来听。文啊，拄则你第二摆，你拄则是咧求什么个啊？无啦，我就是咧讲下囡仔代志。哦，你是咧讲遐囡仔呢哦？我咧知影你个人啊，你伫家遐囡仔哦，拢当做家己亲人同款。这个呢，大大。大姐哦，啥代志啦？我问你，你是哪欺负阮小妹啊？我欺负伊，伊若捌欺负我，就算袂歹啊。拜托诶，你讲什么话你啊？你查甫囝嘞你啊？你讲这款无责任的话，你谁来甲拍下？我甲拍，你有看到我伤啊？我伤啊！我个手哦，叫夹甲你，即摆个疼甲你知？我若无甲拍，我就叫拍死啊！你知无你啊？你什么意思你啊？什么意思？你是想要找我出马是咪？你最好等下你我咧讲哦，我警告你啊！你警告我安怎？好啦，你先动手的啦！好啦，好啦，国大啊！代志都发生去了，2个摆我当相答啊！我甲这个人讲过啊，以后甲恁国会哦，较歹来用安就好啊嘛。兄弟啊，我袂这款意思啦。我意思是讲吼，伊若要交我小妹吼，你得对伊较好个啦。啊，对伊较好，伊有价值我对伊较好，伊去死好啦！你什么意思啦？我什么意思？好啦，哥，你第一表情讲迄种话，佮第一只冤家，你唔惊性命该借发心？啥？你莫后白讲我咧讲哦，你若是想要替伊讲话吼，你规个就是死定好啦！哥，你是好啊袂啦？哇，这个你听呢？听死啦！我时间恁2个哦，我真正有咧气死咧哈！一个手咧疼，面孔摇着，一个安尼摆骹，2个安达袂煞，无你是咧创啥啊恁啊？我麻烦你哦，带这来等下。好啦，国大，真感谢你，你对这个遮尔好哦，比伊的亲大爷对伊较好。无安尼啦，我要来庙外办一寡代志，才拜托你吼。嘿，对阿芬好，有目的的当然是好啦。你，哼。问，你若爸来庙种什么话？庙落做招，我只保楼主。哇，老主，来，试看卖，有够你就行5工啦。像阮邱老板，你是真大行长呀？你也知影哦？歹势，这就无调啦。这莫怪啊，伊对方野钱啊，莫怪会当选嘛。到较后届吼，
喂，后开代志，这还未来的代志，免讲遐济。阿勇啊，到底是用好未啦？这边好，这边好。哦，较紧的啦。我知。歹势，互恁等伤久。啊，感谢恁哦，一遍甲买遮尔济茶米啦。哦，啊无以后再搁拜托哦。再过来啦。好，多谢。来，今仔办完啦。自己好。阿宝，哈。阿爸，什么代志啦？我讲哦，迄台咱正阳哦，伊若爬到庙寺哦，要甲咱变炉主呢。哈，真实的哦。哎呦，这面皮愈来愈高呢。乡长为叫手艺啊，即摆连炉子想要手。那安尼尔呢？即摆咧投资咧游乐地区哦，我要去赚迄个乡钱呢。啊，哼，这我知影啦。伊算算想要拼一个本钱，等后届去竞选乡长时哦，摕遐钱出来赢啦。阿爸，安尼好无？后届吼，我甲伊出来拼乡长。对，阿爸本来就这个意思。这个乡长位哦，若要甲抢倒转来哦，阿爸心肝内都唔甘愿啦。阿爸，拄则吼，我拄伫台咱正向的时阵哦，我着甲警告，甲警告无效啦，要怪啊怪恁小妹啦。哦，啊人咧国外哦，真正有够戆的啦。阿辉啊，你来拜拜啊？哎，我请来上。考无啥路用啦。无啊，我无考啊，嘛无啥物好考。我也毋是要来甲你话死的，我看咱两个想好当面讲好清楚。是在你啦。啊，那安尼，我请你食饭。我无用。伊就是安尼。好啦，啊若无，我就等你赢啊。我都毋相信，咱两个就会安尼扫扫。我拜托你好不好？我要专心拜拜好不好？哪要走啦？我对啦，阿芬咧内底呢。你甲正阳的代志，阮拢知影。对啦，你今仔无去农会上班哦？心情就歹，所以今仔请假，我想要找人开讲一下。好啊，阿慧，无咱来遐讲好。各位小朋友，你甲恁所介意的物件，还是所介意的人，拢画落去，知影无？假使若袂晓画，再问老师。有听到无？有。啥人画了上水，佮上好的人，老师有奖品要互恁哦。哇！你赶紧画。上爱食卤卵，还佫画卤卵，还佫叫做卤卵，他是来做趣味的。各位小朋友，人明辉画甲足水哦，你唔好笑伊哦。明辉，啊你卤卵画甲遮尔济，帮我走第一饼外面，你是哪样煮的？有遐多，敢有够啊？哦，我知影，你想你互小朋友食，老有够对无？对。明辉，你就有爱心呢，我知影。这画好啊，啊，这边可以再涂上颜色啊。好，你可以把颜色涂上去。哦，好的，不客气。OK 啦。
你为什么袂让老师看一下好无？阿姐啦，老师叫你过去啊。老师，车子。多谢你。阿姐啦，你为这一个查甫，啊，我一个查某，因两个手牵手是啥人？我为我爸爸跟我妈妈，我拢袂袂信。我袂记我妈妈是做啥物款，啊，还有我爸爸的面，我就想，妈，你去倒去？爸爸已经死啊！妈，阿姐啦，你唔好哭吼，老师会听你，你唔好哭。我爱我妈妈了，妈，我阿姐啦，阿姐啦，我爱我妈妈了，妈，我爱我妈妈了。啊，囡仔手手练嘞，啊大汉啊，搁爱哭啦，啊手手练，你看，迄同学你看，大家拢咧甲伊笑，你看啊手手练啊。好啊，你甲伊当做你妈妈呢吼，好乖乖乖，唔好哭。入来，总经理，莫叫我总经理啦。哎呀，你若是听我叫就听惯势啊。总经理，下暗有闲无？会使陪我食饭无？拜托你莫叫我总经理啦，我无适合啦，我嘛无这能力，我无心情陪你食饭，我嘛无闲。天明，你即摆在讲啥物？你知影无？我讲的是我心内的话啦。你是安怎一定要安尼对待我咧？我袂生气，好，等你有闲，等你心情好，你才陪我食饭好无？我等。阿文啊，我感觉咱这个所在吼，日头啊落山的时阵有够水的呢。是啊，也毋过日头足紧就落山，啊，咱是该应该落袂啦，我是感觉讲一个人活在这个世间上，确实啊做一寡有意义的代志，准做伊的性命有几十人啊尔，但是我嘛感觉做有价值的。所以讲，咱爱珍惜家己的生命，赶紧做一寡有意义的代志。对啦，阿呆，你是孤囝，你应该赶紧结婚才对啊。这，我知影。阿呆，我甲美婉伊也拢有讲过，阮两拢希望讲，你会当娶小婉做某。我甘愿为你来吃苦，陪你行入这条路。人生的路途有甜也有苦，有情免惊。henk， 你敢有看到妈妈？无快咧，敢若去伫迄个寮仔干那远的快。安尼啊，谢谢哈。妈，我来倒三工啊。免，我遮吼，家己用就好啊。妈，来啦来啦，莫啊无用遮济啦。啊是安那，今仔才加好水是安那。我是想讲吼，我有一件代志要跟你商量呢。我就知哦，啥代志啊？想开暗哈，想要嫁安那遐？毋是啦，我是想讲吼，我要收阿吉啦做我的客囝，安尼好无？要收阿囡仔做你的客囝？哦，拜托的，小婉啊，你是还袂嫁查某囡仔呢，安尼敢好？哎呦妈，到即摆什么时代啊啦？无定着吼，我一世人我拢袂爱嫁，永远陪在你的身躯边啊。但你即摆是咧讲什么笑话啊？哈？你一世人拢袂爱嫁？好啊，你莫嫁啊！啊，若无嫁的时候，嘛是爱甲我招一个翁转来啦。
生一个外孙吼，通好互我这个做妈的吼，安尼摇啊摇，抱啊抱啦，安尼真简单啊！你将阿吉来当做你外孙，安尼就好啊嘛。迄哪有共款啦？唉，小婉啊，迄政府啊吼，嘛来甲我讲几落摆呢。妈，政府是甲你讲啥？啊伊就讲吼，要甲你斗3工啊，互你吼会当嫁互阿呆啊。这边哪有可能啦？等阿呆介意的是阿芬，也毋是我啊。啊，你敢无介意？哎妈，当我甲阿芬两个甲亲戚妹仔共款，遐尔啊亲热，我哪会用破坏因两个人的感情啊？当你哪有破坏因？那政府啊吼，介意迄个李经理吼，我拢看出伫的啦。伊虽然无讲哦，也免想讲要骗我啦。无可能，阿芬哪有可能去介意迄个李经理啊？绝对是无可能。啊，问题吼，就是出伫咧遮啦。我知影吼，即马阿芬啊吼，心肝内一定足艰苦的。不用的，我一定要甲阿呆斗3工，互伊早一日娶到阿芬。强行到时阵哦，这阿呆啊，双头啊无钱闹哦，吼。小江，小江，今仔日是啦。啊，等一下你到帮我闹哈。哎，那去啦，你去乱了。啊，你今仔袂看阿芬啊？你用迄买真侪物件，叫因遐囡仔食啊？我有买物件去，哪有足侪物件的啦。少年呢，阿爸看会出来，你失恋面，咱讲坦白，若即个阿芬啊因老爸甲因兄哥吼，我看我就生气啦，无可能甲伊结亲情嘛。啊，若即个阿芬啊吼，即个查囡仔我有介意，即个袂歹，即个好，即个好，有啥物好啊？伊直直哦叫我带小婉啦。哈，真是的哦！哎呦，安尼上好啊！安尼阿爸吼，赶紧叫吴兰婆啊去讲亲情，吼，啊，甲伊定亲，啊，然后选择风度节日，互恁两个缘分，安尼完成阿爸的心愿，安尼阿爸上欢喜。啥？你上欢喜？嘿，我无欢喜啦。你搞死囡仔你啊！哎，比阿爸较无气魄呢。阿爸当时吼，要叫恁美元离开时吼，约无啊。我顶我的气魄，我带恁老母，对无？我坦白甲你讲啦，会用甲你挂保证啦。你若当带着这个小婉啊吼，你若带得到，可比狗斗换一招啦，秘书阿芬啦。我知啦，我知影小婉也足好足贤惠啦。但是我介是阿芬啊，我绝对免甲芬啊约甲着啦。我也坦白甲你讲啦，你哦，这世人你若带无着小婉哦，你会后悔一世人啦。这好啦，别咧讲这，我要好好冷静一下啦。阿大，阿爸是你只汤圆丸尔。你冷静想哦，头脑茫用伤济咧，无想了若起笑哦，安尼就麻烦咧。我甘愿为你来吃苦，陪你行入这条路。人生的路途有甜也有苦，有情免惊。我同意你找阿吉来做起囝。阿芬，多谢你呢，我着甲阿吉吼当作敢若我亲生囝共款。我是讲吼，阿吉伊的个性比外口冷静，较需要人家照顾甲关心。我老爷吼一定定会甲带转来厝大。来，你请好啊，以后伊叫你我阿姨，你好嘛？对啦，小婉，你先讲，你先讲啦。好，我先讲啊。是讲吼，咱两个自细汉到大汉，阿呆嘛是共款。啊，你对阿呆印象是怎样？袂歹啊，啊你咧？我嘛
嘛是甲你同款啊。也毋过，你妈妈敢捌睇你阿呆的代志？有啦，阮妈捌甲我讲过，伊讲伊要出现我甲阿呆的代志顶。小婉，哪里的意思？那我的意思吼，我是要祝福恁两个，你比我更加需要阿呆对你的关心甲照顾啊。啊，那我吼免烦恼啊多啦，好我替你家己好好想看卖啊。而且你为着遐个囡仔，牺牲已经足多啊，你知影？小婉，这是我的好意啊，我有我家己的想法，我家己的打算。多谢你的好意啦，我嘛知影讲阿呆是一个真好的人，也毋过，阿阮是毋是你？安怎？是毋是你有介意的人啊？快变哪有啦？无，也若无，大家哪拢咧讲你咧介意迄个李先生？你来啊？天然啊，听讲你这几天拢无去公司上班，所以我来看你啦。我有请假啦。天然啊，你都讲阿玲都已经订婚啊咧，你叫当时都休玲哦，伊即马就爱改嘴叫妈妈，吼。无要紧啦，规矩互因啊结婚了了后，再来叫就好啊。天然的个性哦，我嘛最了解。妈，爸，恁讲恁的代志，我莫倒再甲恁搅扰。细汉，你对我讲过，是非爱分明，人情黑白，踮在一个无情现实的社会，事事着爱看详细。妈妈，你交代的话拢有定，人生的路途，阮步步小心行。妈妈，怎样你袂记对我讲，爱情的路这歹行？情海浮沉，想情。